接到指令，火力分队迅速编组，快速机动至野外陌生地域。全连主义占领炮阵地，官兵们快速占领阵地，迅速实施警戒，随后对阵地气象条件进行监测，实时回传给指挥员。要定好目标，敌火力点，有的顺发引信，单发射击，四发射点。炮长和各炮手相互配合，搜索测距，装定诸圆，装填弹药。此次考核要求我们瞄准手自主完成对目标的测距，而后结算装定诸圆，并快速完成瞄准，真正实现地域陌生，近处就打，目标明确，瞄准就射。各方注意，转移炮阵地。这次考核，考核组将面状目标更换成点状目标，参考车组迅速转移至新的射击阵地，对目标进行第二轮打击。受高海拔复杂环境影响，炮弹偏离目标，瞄准手及时修正射击诸圆，将目标成功摧毁。此次实弹射击考核，我们将多方式火力打击，多手段协同，灵活机动的战术战法融入考核中检验，就是围绕机动打击再机动再打击这一课题，专攻精炼，实现火力分队打击快、撤手快、生存强的目标。